副仪床立裙边机。上机头采用飞马绷缝机，下机头采用飞马包缝机，烤边线细，转速高，性能稳定。上下机头同步工作，及橡筋的卷边缝制。裙边与底片的烤边缝合一体化完成，橡筋张力控制结构及定制拉筒装置，保证橡筋卷边缝制自动化完成。裙边自动纠偏对边功能，保证橡筋缝制过程中不会出现瑕疵，连续缝制。脚踏控制缝制转速，切缝一体，多余边料吸卸装置吸附收集。裙边宽度支持200毫米到500毫米，大号线轴上线架，避免频繁换线。设备内置的10种语言包，无需复杂设置，翻译及展示零偏差、无卡顿。机器占地空间小，功率低，减少能源浪费。